手画脚。看群里头发了吗？对。买这么多布干嘛呀？给我做个雪橇呗，哥。行，这做个多大的呀？做个大点的吧，要不坐不下。板子够，再来一块。啊！大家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哎，对，这样一会儿冻上了以后，把这个换上。这就行了。再来那边再来一个呢？不用不用。好，好。挂羊头，卖狗肉啊？卖什么狗肉？这我们的羊头战车。啊，怎么样？五手，羊毛垫，这玩意儿100公里得几个油？这100公里，这1公里得消耗2斤手把肉，外加2碗奶茶。哎呀，还是跑开锅了，你上个厕所，高温。节能环保是我的宗旨，极致轻量化是我的追求。空间大，可同时容纳3人出行，让帽子叔叔再也不会对你指手画脚。哎。大地。